心的地方，是不是叫天堂？哪里不用假装坚强，过得不慌不忙？如果一定要谈梦想，是有勇气流浪。可最奢望的时光，是你们在身旁。我的眼泪止不住的淌，是因为快忘了家的模样。我的伤悲督促着我成长，和一个人容易走错方向。童年印象是嘴角的上扬，是小船游荡，是奖励的那颗糖。现在慌张，是对爱的渴望，因为还有伤亡，还盼着你们的目光。你让我们查的安娜那信上的地址是假的。假的？对了，还有张明信片，看内容是安娜寄给对方的，上面还保留着安娜的寄件地址。阿姨，您还记得20年前有一个女歌手，她租过您的房子吗？她是一个单身的女人，但是她带了个孩子。哦，我想起来了，我知道这个女人。你知道那个女人是什么人吗？你们认识王小军吗？王小军，你不知道这是谁呀？你们要是看见他，告诉我，我给你钱。我有钱。再喝2杯啊！谢谢。再加点什么菜吗？加不加菜了？还不加了。怎么了？对不起，我认错人了。哎，请问你认识一个叫小军的小号手吗？不认识。我跟你开玩笑的，我认识小军。真的假的？对啊，本来呢，他今天是要来这边的，不过他临时有事儿，就去别的地方了。那他去哪儿了？他说去北方了。北方？什么时候回来呀？不清楚，应该要去上一阵子吧。我先完了。上天似乎给安娜开了个玩笑，眼前这个酷似小军的男人，将安娜所有的希望，在这一瞬间都变成了失望。她不知道继续寻找下去的结果会如何。安娜，但她依然义无反顾，再次踏上了这段渺茫的、无人看好的旅程。这个安娜呀，听起来像个小孩子似的，也不知道她一个人能不能照顾好小可乐。你说她当年不告而别，是因为突然有了小军的下落吗？我有点想不明白，你说他走就走吧，干嘛要顺走房东的电话呀？那个年代电话很值钱吗？那当然了，那个年代啊，你要是装一个电话，起码得1、2千。你说放到现在，这1、2千也不是个小数目。可是他偷电话是干嘛呢？又没有电话线，也打不通电话。可乐，快点把东西收拾一下，我们该走了。怎么了？怎么那么不高兴啊？
我妈妈跟你说话呢，你听不见是不是？一会儿妈妈生气了啊！妈妈的行李已经收拾好了啊，你要不收拾，我就不管你了。干嘛呀？妈妈再给你买个电话不行吗？哎，我哥哥走了。哎呦，我看看我的小宝贝怎么了？哎，我跟你说，我已经找到你爸爸了，我知道他现在在哪儿，我马上就带你去找他，好不好？嗯。爸爸见到小可乐一定会特别高兴，给你买特别多的可乐喝，好不好嘛？妈妈啊，我们可以惹到爸爸吗？当然可以了，走。耶！找爸爸去喽，走喽。或者还有一个可能，就是这个房东说的话呀，咱也不能全信，是吧？毕竟20年了，或许当年安娜真的遇到了什么突发事件，也是有可能。我想也是。嗯，不过有一点你可以放心了。什么？这房东说的话，至少证明安娜这个人是真实存在的。不过你说这个寄件人到底是谁呢？会不会是安娜？那如果是安娜的话，她为什么要留一个假地址呢？我听你这意思，你还想继续找下去？那当然了。哎，如果换作是你的话，你会这么轻言放弃吗？不过说回来啊，我觉得安娜跟你挺像的。跟我像？哪儿像？你们都是那种啊，认准一件事情，不管别人说什么，你们都会坚持，是吧？但是不一样的地方呢，他是为了爱情，你是为了坚持自己的信念。林开一，我听你这话，你是说我固执啊？哎，我可没那么说啊。还说呢，固执有什么不好？固执说明咱对人对事儿有自己的坚持，你有态度，对吧？但就是有的时候，什么？哎，你以后是回办公室，还是回咱妈那儿？我问你啊，你觉得在我妈跟贺昭成这件事情上，我做的是不是有点过分了？虽然我不知道你继父的为人是什么样子的啊，但是我觉得他对阿姨呢还是有感情的，而且我总觉得他对当年做的事情挺后悔的。你怎么知道他在后悔啊？你偷偷问过他了？我明天还有事儿，你送我回工作室吧。行。
从现有的线索上来看，安娜是在1996年的海鲜饭店当过驻唱歌手。哎，那咱们就根据海鲜饭店去找。这怎么找呀？先不说满大街的海鲜饭店，1996年，20几年前，说不定房子都拆了。可是我们现在必须找到当年认识安娜的人，这样才能够证明安娜的故事是真的。现在只凭借这几封信，我们的选择实在是太少了。也不是不可能啊。根据信上的叙述呢，这海鲜饭店当年的生意啊是非常红火的。用现在的话说呢，这就是一个网红的饭店。我们台里新来了一批实习生，都特别有本事。我觉得让他们去找一找，说不定能找到线索呢。行啊，你俩为这节目都快成侦探了。那是，这职业素养告诉我，必须得知难而上，是吧？穷追不舍。何段，我很好奇啊，你为什么对这个案例这么上心啊？我也不知道。我自从认识了傅阿姨以后，我就会频频梦到她。我总是觉得，在我内心深处的某个地方，跟她建立了某种联系。尤其是我听到了安娜的爱情故事以后，我会觉得安娜对爱情的执着，让我也想到了傅阿姨。可能是因为他们的爱情都很艰难，但同时也很炙热吧。干嘛？你长大了，你真的开窍了。我现在是挺热的啊。热是吧？喝杯油甘柠檬茶，消消火吧你。这封信上写着，安娜去了北方，找那个叫小军的小号手。最后没有找到吗？没有。信上说呢，安娜到了北方之后，找了3个月，她走遍了所有的酒吧，都没有找到。奇怪，那会儿的歌手圈那么小，他为什么找一个小号手会那么难呢？这我就不知道了。或许是信息有误，或许是小军根本没有去北方呢。总之，安娜把身上所有的钱全花完了，就回来了。真的不明白，你说他这么找，就像没头的苍蝇，根本找不到，他怎么这么执着呢？那小军没准就是故意在躲着他呢。你说放到现在啊，不可能有这么一个女生会这么找自己的恋人，我都能想到100个让她放弃寻找的理由。但是你说她傻也好，说她执着也好，她就是不放弃，你知道吗？我们台里的小姑娘听了这个故事，感动的呀，像是自己失恋了一样，还有眼睛哭红的呢。放到现在怎么了？永远不要轻视一个女人，女人一旦爱起来，那就像见了火的飞蛾一样，奋不顾身。你在说你自己呢吧？哎，老何，你怎么现在胳膊上往外拐呀？女人应该统一战线好了。哎，你别把我们家墩墩给带跑偏了啊！我们家墩墩现在挺好的，你要疯你自己去疯去。欺我没人爱是不是？那个小警察同志呢？江开义，我掐指一算，你今天会有血光之灾。哎，行了行了，你们俩能不能别斗嘴了，说点正事儿行不行？那个海鲜饭店后来找到了吗？当然了。哼，真的假的？哎，那你怎么不早说呢？我这不着急看信吗？万一有新的线索呢？故意卖关子呗，谁看不出来？我卖什么关子啊？这都是底下实习生的功劳。哎，我跟你说，现在这些小孩的路子是真的野，跟我说让我再等2天，说不定那照片都能找到。哦，这样的话太好了。不过这个海鲜饭店呢，已经倒闭了。
但是这个海鲜饭店的老板呢，他是非常有名的，姓陈，这行业里的人呢都管他叫陈老板。何顿，我约了他，一会儿去画舫见一面。好。陈经理，你小心啊！你别服我了，我退休已经那么多年了，别再叫我陈经理，好，就叫我老陈伯伯。您坐。谢谢。你们那个节目呢，很有名的。我年轻的时候啊，就喜欢听电台的节目。老陈伯伯，我这一次找您呢，是想打探一个人。哦，对不起，我方便录音吗？当然，没问题。谢谢。我想打探一个歌手。你要打听谁啊？他的名字呢叫安娜，你还有印象吗？安娜。对，就大约是在1996年左右，他在您打工的海鲜饭店工作过。您那会儿还老叫他小海莲呢。哎呀，那时候自称自己是小天王、小天后的，多的都数不过来呀。哦，他身边有一个孩子，叫小可乐。哦，你说的是这个安娜。我想起来了，是有这么一个人，不过他也算不上什么歌手，他呀，脑子不清醒，没把心思放在唱歌上。我们这个城市虽然不大，但是有才华的人却不少。安娜的嗓子，她要是争点气，说不定会成为大明星。可是她没有这个野心。我这辈子啊，见过不少有潜力、有能力的歌手，自己把自己的前途给做没了，就为一件事儿，为情。对呀，就是过不了感情关。安娜每天要给小军打无数的电话。呼叫31319，对，10遍。一会儿有电话叫我一声。嗯，好的。那个时候啊，还没有手机，那都是用寻呼机啊。可是那个小军啊，他一次都没回过电，他就是在躲着安娜。我记得有一次，本来到我们这儿演出的就是小军，但是他知道安娜在这儿，他就没来。对不起，我认错人了。我记得当初在我们那儿的时候，我这个地方它就像是一个信息中转站，什么人啊想干什么事儿啊，都得过来问一下我。您当年这么厉害，那有没有帮安娜去找过小军？怎么没帮啊？不出3个月，全市的人都知道安娜在找小军。这个小军啊，早就跑去北方了。这个安娜还心心念念地追了过去，但没多久就又回来了。陈经理，你给我出去！出去！哎呀，陈经理，我错了，我知道我错了，我不应该不辞而别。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呗。什么机会不机会？我当初要不是看着你年纪轻轻带着个孩子讨生活不容易，我怎么可能让你在我这儿演出？不是你以为我这是什么地方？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是不是？不是啊，是不是？陈经理，你听我说，那天我的那个 BB 机没电了，所以我没听见，不好意思，真的抱歉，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这样以后我多唱2首。不，我不要钱了，行不行？我免费唱，行不行？你走，你就让我留下好不好？哎，陈经理，走了。不是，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吧。你走。哎，你这孩子怎么咬人啊你？干嘛呀？怎么咬树？小杨，来，把他给我赶出去！饿不饿？不饿。哎，妈妈考你吧。好。妈妈的户籍号是多少226。
呼叫80756。爸爸的呢626，呼叫31319。哎呀，我们小可乐怎么这么聪明呀？那如果要是跟妈妈走散了，你怎么办？待在原地等妈妈。那万一妈妈没来怎么办呢？找警察叔叔给妈妈打电话。哎呀，我的小可乐是最聪明的孩子，是不是啊？对。妈妈，为什么爸爸从来也不回咱们的电话？可能爸爸的 BB 机丢了吧？那咱们什么时候才能找到爸爸呀？很快就可以找到他了。也许爸爸也在找我们呀，只是我们错过了。为什么爸爸不找警察叔叔给咱们打电话？因为你爸爸是一个小笨蛋。经理，怎么了？那俩人没走，坐在店门口呢。什么？要不您去看看？你先忙去吧。咱们一定要找到爸爸，要不爸爸会让坏人带走的。对，我们一定要找到爸爸，不然你爸呀就让坏人带走了我。我们一起加油！哎呦，疼不疼啊？当然疼啊！哎呦，轻一点都是。她一个女人还带着个孩子，听说一到北方就被偷了钱包。她在北方一没熟人，二没工作，连个住的地方都没有，硬是啃了10几天的馒头。也不知道她这一路上到底吃了多少苦头。我再见到她的时候啊，整个人都瘦了一大圈。大家都抓紧时间啊！那天打烊的时候，他还坐在饭店门口。小可乐趴在他腿上睡着了。他看见我了，也不说话，只是笑。我看见他的眼神就知道，他真的是走投无路了。来，我来吧。我来。铺好了，你们可以下班了。哎，好的。今天晚上你们就住这儿吧。谢谢你啊。别误会啊，我可没说你们可以一直住在这儿，就只有今天晚上。那你得谢谢。你说你一个小姑娘，这么做值得吗？不为自己也得为孩子考虑考虑的。这么小就跟着你到处奔波啊。可乐，快来谢谢叔叔。谢谢叔叔。乖，我也就是随便说说。你早点休息吧，睡觉的时候记得把门锁了。哎，我可以免费去你店里唱歌当服务员，就当交房租了，好吗？再说吧。女人呀，她一旦动了真感情，那谁的话她都听不进去。哎，不过小钱，你以为安娜真傻呀？你以为她真不知道啊？她在逃避现实，她想尝试去敲醒一个装睡的人，可是这样的结果只会让她更痛苦。
也是个明白人。其实他后来还有给我打过一个电话，我去一接，他就一直在哭。我问他怎么了，他也不说话，哭了一会儿就把电话挂了。我也跟他呼过几次，呼机都是打得通的，但是就是不接。1个多月以后，这呼机就停机了。那他会不会是出事了？我猜呀，他要么是找到小军了，一家人团圆了，要么就是另外嫁人了。那安娜的真名你还记得吗？不知道。那时候到我店里的歌手，来来去去就走马灯似的，我都不会记他们的本名。安娜在我店里，不就也干了3个月不到吧？每次结账的时候，我都是用现金给她结的，所以她的本名我也不知道。哦，对了，我有她照片，你要吗？陈宝宝，我当然要了，你怎么不早说啊？这上面哪个人是安娜？穿那个服务员衣服的那个。现在所有线索都断了，光凭这张照片很难找到人啊。谁说所有的线索都断了？这老先生就留了一个非常有用的线索。什么线索？他说他后来见过安娜一次。我想起来了，我还见过一次安娜的。在哪儿？我想想，几年呢？我女儿读1年级的时候是98年，对，98年。那时候啊，要开家长会，我老婆感冒了，就是我去的。他说他去开家长会，见过一个特别熟悉的面孔，这个人就是安娜。哎，赵老师，赵老师，李老师，麦仔，你女儿也马上升2年级了吧？听说学习成绩特别好，不像我家那小子皮得很，没给你添麻烦吧？最近还不错了，进步很大了。啊，那挺好，那挺好的。那这么说来，安娜的女儿跟陈经理的女儿是同班同学？不是同班，但是是同年级。陈经理跟安娜打招呼了吗？没有。为什么？他说安娜的变化特别大，看起来过得挺安稳的，至少从表情上呢，没有看到过去的那个焦虑和紧张，所以就没上前去打招呼，害怕勾起人家不好的回忆。98年1年级，那安娜的女儿跟我一边大。哎，对啊。你也是92年的。是啊。哎，那陈经理的女儿跟小可乐既然是一个学校的，他们之后有再见过吗？他说就见过那么一次。我就是怕呀，现在查不到20年前的学生资料。这安娜叫什么名字我不知道，小可乐叫什么我更不知道了，怎么查呀？你有问过他们是哪个学校的吗？和田小学。和田小学？对。海北区那个？对啊，怎么了？我妈以前在那儿当老师。赵阿姨不是实验中学的吗？那是后来的事情了。那还等什么呀？咱们就问问赵阿姨呗。你别着急，等会儿我去见我妈，当面问问她。哎，那仪器那事儿后来查的怎么样了？不好意思，打扰一下。你好。你好，我是海棠医药科技有限公司的。你好。想跟你打听点事情。你们医院前段时间从渠道商那里购买了一批由我们公司制造的电磁精神治疗仪，您知道这件事情吗？哦，你是说那个戴在脑袋上那个仪器啊？对。我们这边老人戴了之后都说不舒服。就是因为收到了很多负面的反馈，所以这次公司派我来，想把这批仪器进行回收，做一个免费的返厂升级。免费的？对，绝对不会收取任何的费用。可那玩意儿大家都说不好用，让我们院长扔仓库去了。仓库？仓库。你的意思是说，
现在不知道安娜和小可乐的真实姓名，对吧？嗯，只知道她是曾经在和田小学看见过她。对啊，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吧。嗯，妈，我觉得安娜一定是那种让别人看一眼就会记忆非常深的女人。我虽然没有见过她，可是我对她还有小可乐的事情都非常好奇。有什么好奇的，孩子？我就是想知道安娜跟小可乐现在过得怎么样。我希望他们母女两个现在可以幸幸福福的。哦，对，你帮我看看东西。你看看，这是不是安娜？你以前见过她吗？是不是在你们学校当过老师啊？都不记得了。你都没仔细看，你帮我好好看看，有印象吗？看也看不清，都是年前的照片了。哎呦，模糊的要比妈妈现在眼花了，看不清。小文老师啊，上次我从你这走了之后，回去我就一直在想，你看过去吧，我只要想俊俊了，我就把他的衣服啊或者照片拿出来，跟他说呀，哭一顿。可是哭完了，我这个心里还是非常堵得慌。这次我就按照你说的，我要勇敢地走出去，我就去看他了。那天我一进那个地方，我就看见俊俊的照片了。他一直在跟我笑我真的我都听见他笑声了。只是这么小一个孩子，就已经是一个有墓碑的人了。但是我在那里跟他说了很多话，想说的话全都告诉他了。唉，我就这样回家了。回家以后吧，我看了看我住了10几年的这个房子，到处都太乱了，我就开始收拾打扫，凡是犄角旮旯的地方我都给它擦得干干净净，该扔的我也全扔掉了。你要知道，平常我要干这么多活，肯定会累趴下的。那天没有，我很精神啊，我拖了地，把每一扇玻璃都擦得干干净净的，我还给浴缸换了水。你说真的是奇怪啊，这10几年都过去了，可能就是我站在那儿看着家里到处都干干净净的，我这个心里啊堵的那一块啊，一下子好像就通了。您是指曾经失去儿子的伤痛，好像减轻了一些吗？对呀，哎呦，真的是。其实这个事情都过去10几年了，就是这一瞬间，我才真正觉得俊俊真的走了。有些事情我觉得可能开始和结束吧，就是一瞬间的事情。我记得我那会儿生俊俊没什么，很平常，直到他第一次会走路了，第一次会叫妈妈了，第一次背着小书包去上学了，哎呦，我才知道我的这个小宝宝就像天上赐给了我一个太阳一样，滚烫滚烫的，让我，哎呀，真的是温暖幸福。赵阿姨，相比上次提到俊俊，这次您除了哀痛之外，还多了很多爱意。我只要一想到俊俊的时候，我真的这儿疼心疼。可是我要想到有的人的时候，
我只是有一点伤感，可是心不疼。你说这是为什么？那个人也曾经是您心里很重要的人吗？怎么说呢？可能是离开我的时间太久了吧，20几年了，比俊俊还久。太久的原因，我想起他来的时候，倒没有什么悲伤，只会想起一些很琐碎、很琐碎的事情。对死亡的态度不一样，可能有很多原因造成。要不您再跟我多说说，他是您的朋友吗？兄弟们，我把听众给我们寄的信件和礼物都给拿回来了，快来看，快来看！哇，快来看！这么多信件，看啥时候去啊？这信多，咱们应该高兴才对，好吧？高兴。贺老师，啊，这是给我的吗？哎，贺老师，你看这上面一看就是寄给你的。现在粉丝都这么用心了吗？还给我个小猴子。安娜的信呢？有吗？我刚刚问了吧台，说还没有。不应该啊，按理说这个时间应该到了。好像真没有。再找找。秋儿姐，我们又在开什么小会呢？你带我。好，我们说安娜的事儿呢，姐。来，顺便看看这个吧。流金之声电台大赛。哎呦，这时间过得真快。电台还像往年似的，让时间访谈现在啊。姐，你该不会是……我给大家报名了。哎呦，安排来这边，发现大家干劲十足，而且呢，节目也在上升趋势，所以我力争到了一个参赛名额。这一次啊，绝对是一个机会，也是一个挑战。咱们呢，千万不能让台里失望。所以要做就做到最好。我给大家报的是流金之声呼声最高的经典组，就安娜这期节目吧。这个故事开头那么精彩，结尾不能给我掉链子。对。姐，我们还没收到安娜的来信。你逗我玩吧？离上交节目没有几天了。可能还没寄到呢。我们要不要试着通过节目，看看能不能联系到寄信人？听风的旋律缓慢坠落，树叶的声音，看阳光清晰，匆匆经过你的身影。那深藏心里的小秘密，那忧伤却美丽的雨季，那总该面对不舍的别离，那些点滴，那些回忆，那支跟你借没还的笔，那些不懂装懂的问题，那次不经意看到的叹息，那些点滴，那些回忆，都有你，都是你。